因为我本身就很爱唱歌的，但是因为这边过退伍了，这边过年嘛，是，嘛无钱啊过年啊，我哥二哥有这店伫个菜市啊内底，伊讲叫我落去做看卖，我讲哦。跟我唱要唱歌的这种想法吼，差太多，南辕北辙啦，差足多。对啊，但是挣扎了蛮久的。是，我嘛结到尾，我唔是决定落去做生意，因为不做生意就不收费嘛。是啊，嘛是生活。是，其实你即摆这个心情吼，阮当嘛是猪肉店，我退伍时阵，阮阿妈嘛是讲吼，即单都互你顾。啊，但是呢，我呢，我就想要表演的。啊，但是呢，无法度。咱的心情足成的。足成的。哎，迄二兄吼。这不简单哦，一个菜市啊，有一个肉店，还是相当就像百货公司的一个最好的摊位一样。一个好的摊位，我卖。对啊，是哦，还是一个福气。怎么这么好？问题来啊，你讲一直固定一直提地方呢，是要找什么时间去唱歌呢？其实我透早哈，若要开始做生意进前呢，我就先把我的录音机用起，准备好。甲今日去要听的录音带准备好，然后我都爱徛的，徛到肉店先甲音乐先放落去。是，那彻底吧。我得那读，我得那唱歌啊。是哦。是啊，第一菜市内底，我那有一个肉店的这个大哥吼，我那最爱唱日本歌的，啊，所以同时我都会跟他一起在那边唱日本歌。可以感觉一下吗？你那读那唱。哎，有 tempo 的呢。哎，你又把它读过，哎，唱。可能嘛哩，爱是白。你去的路，抗议你我。路过马的梦。哎，来三斤呐。什么是十字路？你要偌济？要三斤了。要你退课不？哎，下来来，卖当代你，无卖地吧。哎，真的呢。哦，这听歌听到变足够客啦。嘿啊！你昨晚嘛是有真济啊，为了听歌来。来杯吧，对不？一定的。哦。啊，你行李唔都足好诶。还好啦，还过得去啦。迄阵啊，还无知名度诶。哦。你伫外地吧？你当年有一个所在去唱歌嘛？要去倒位？隔年后。隔年后，我要想要找这个副业。是。我感觉我拄好早起四五点起床，一直到中昼十二点一点，这个时间是我工作的地方时阵。我是讲我会当去找一间菜，找一个副业。哦。所以我曾经去新东阳去有甄选一种送货员。哎呦，去送货。这个算无着。啊啊！想会到。想会到。因为可能感觉我伤瘦啊，是安那。哦。啊，结果过无偌久呢，我就伫个新闻报道顶面看到蓝宝石歌厅甄选驻唱歌手。哦，哎呦，机会来啊！那不就本来对高雄人来讲是非常印象深刻。对，我就爽到要死，我就去参加比赛。哎，你怪我卖讲爽到要死。还是其他你的主队去？找到舒适的，但是我找到舞台啊！我就去比赛就得冠军。哦。迄阵那许多诸葛亮大红的时候，然后跟贺一航大哥。啊个刚回多出来，裁判有三个嘛，朱大哥、康宏还有黄西田。哦，他们一致都推荐我，啊，所以我做选礼，我得当上驻唱歌手，搁跟报幕。哦哟，报幕。机缘之下，你去参加，哎，你这个五等奖，我万叹的，我有够切五等奖。行啊，领导点会拢欢喜哦。一个灯都没有。我咧做兵的时阵去参加试唱，伫嘉义哦，电台试唱，我有贵哦。百几个剩十几个尔，通知要电视比赛哦，到今嘛无通知哦。这做人哦，这做人哦，足清醒的。其实我经过七十四年，我就退伍。是。然后你七十五年到七十六年，我伫那波就驻唱。对。啊，为什么我到民国七十九年，我开始年底我开始参加五等奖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已经想要放弃艺界这条路啊。一个日本发展的小号。伊慢慢、慢慢啊，对日语啊非常的厉害，唱日语歌嘛足厉害。但是小虎大家感觉讲，而且小虎的感情故事到底是安怎？有咩个咱伫咧报纸啊，还是伫咧新闻，唔啊看到小虎任何的绯闻来产生？其实小虎伫咧少年时代曾经捌嫁伊过一个查某囡仔，一个查某囡仔头毛长长。一看你是查囡仔了，就是安尼身份拢够切面去啊。但是见一面熟悉了，这查囡仔伊就唔要再见过面啦。小虎会记得，迄是一个小港的街啊，路拄到伊，所以小虎每回呾等个小港，
拢会射来射去。迄阵我未出道诶呢。无，我安那讲你就安那讲。我安那讲你安怎演？小虎伫小港诶街路射来射去，一道兵射射咧。迄边是正兵，道兵惊惊咧，伊无迄个笑容，因为咧输诶，要咧抓起来，伊正兵阁惊惊咧。看向倒手柄，看向倒手柄。这边不是倒手柄吗？我讲话你莫讲话。伊个写作等下倒手柄，面上无啥物笑容，因为伊咧思念迄个查囡仔，伊仰头看天星，唔忙迄个查囡仔会当伫这时阵来出现，所以小虎伫咧看天星的时阵，后壁一个查囡仔行过来了。小虎，是这个呢。小虎，是我。你会记得无？十几年前，迄当阵啊，我卡一通电话给你，我讲你伫倒落。三十几年前吧。三十几年前，我卡一通电话给你，我讲你伫倒落。你讲什么？我讲你伫倒落。你讲哦，我伫小港了。我讲什么？小港了。刚才讲，刚才讲得较清楚吗？原来是小港啊！害我惊一下，想讲我未赴稿。哦，你恁只久拢无转来，啊，我好想你哦。我都唔是这个哩，你也甲讲，你是甲我讲。唔是我。我会记我熟悉都唔是你啊。是啊，那唔是我。我输无的人都唔是你啊。小虎输无人，不是。我那讲伊种头毛长长。我那讲话演员声点点。小虎爱的不是一种短头髪，伊是喜欢迄种长头髪、长发飘逸迄种，所以当场伊就拒绝这个短头髪的查某囡仔。是这查某囡仔，哪哭哪走，小虎同款伫个街路行来行去，行倒手边。行行咧，各位正手边行去，雄雄一个噪音啊，当头上伊看到了。你，小虎，咱两个相约约在江边，这几年无看尔，你来听下摆。你讲有啥水较大是较大港？今仔日来这开始小港，爱较小港的。虽然讲这么侪无缘无关，这查囡仔已经变形，但是小虎并无气焰。这查囡仔都是思思念念迄个古早时代，伊爱慕迄个长头髪的查囡仔。创啥创啥，阿袂讲到遐咧。我安那讲恁安怎演？两个人目睭对目，阿袂。两个人目睭对看，两个人目睭手放开，目睭先对上。一时天雷勾动地，一发不可收拾。小虎情不自禁，把这查囡仔揽起来，两个嘴嘟嘴。来拍破鼓励一下，嗨！谢谢。真正有当年迄个查囡仔，真正有迄个查囡仔真嚣张啊！真正。哦，真正假，我有白编的呢。哎，真正变哪里哦？我妹妹的同学，你妹妹的同学，啊，你不不也？今天有来无？我是读护校的，不，今天还有啥人来无？已经传先生见啊啦。哦，恁个有联络哦？二十几年前有联络过。二十几年前先生的，无个这么先毕业的。无啦，老已经生啦。我住伫阮厝的后壁面。哦，所以你即马转来去后壁面看卖咧？已经无住伫遐啦。哦，会塌啦。不。